驸马和公主大打出手，驸马说了，你别觉得你爹是皇帝就了不起，你家的天下那都是我爹打下来的，我爹要是想当皇帝早就自己当了。这就是历史上鼎鼎大名的醉打金枝。没想到吧，贵为驸马公主吵架时也拼爹，公主一气之下就回了娘家，向皇帝老爹告状去了。没想到皇帝却说了，说驸马说的没错啊，咱家的天下就是驸马他家打下来的呀，驸马他爹要是真想当皇帝早就自己当了，没错啊。驸马叫郭爱，他爹就是大名鼎鼎的郭子仪。大家好，我是老纪，今天啊，咱们来聊对大唐有再造之功的传奇名将郭子仪。这一期是咱们安史之乱名将系列的最后一期了，郭子仪作为最后出场的压轴人物，我们将从他的视角去全面搞清楚华夏历史上最大规模的内乱安史之乱被平定的全过程。资治通鉴里是这么评价郭子仪的，功盖天下主不疑，位极人臣众不及，穷奢极欲人不非之，功劳超大皇帝却不猜疑，权力极大百官却不嫉妒，有泼天富贵却没有人非议他。这一切郭子仪是怎么做到的呢？本期视频啊特别长，大家可以先点赞以免中途迷路。好了，咱们先从郭子仪的生平说起。郭子仪在20岁时啊参加武举，以一等就是出奇棒的成绩入朝为官，可他的好成绩没能让他官运亨通。同期的大唐名将们在40岁时啊都属于封疆大吏了，可作为其中最璀璨的那颗将星的郭子仪啊，年近40，别说封疆大吏了，还险些人头落地。郭子仪在滨州犯了事儿，具体什么事儿啊，史书没有记载。幸亏一个著名人物出手相救，救下了郭子仪，也给大唐延续了150年的国运。这个著名人物就是大名鼎鼎的大唐文艺圈顶流诗仙李白。郭子仪出事时啊，李白恰好和好朋友袁衍在并州旅行呢。袁衍大家知道吧，李白的《将进酒》里面，岑夫子丹丘生，将进酒杯莫停，你俩使劲喝别停。李白让喝酒别停的这个丹丘生就是袁衍的哥哥。袁衍的父亲啊，时任并州府尹军政一把手，袁府尹对李白这位文艺圈小友进行了隆重的欢迎。后来李白回忆起这件事啊，还把袁府尹写进了诗里。也正是在并州旅行的这段时间啊，李白和郭子仪相识了。李白第一眼见到郭子仪就对他产生了浓厚的兴趣。《旧唐书》记载郭子仪是又高又帅，这一文一武的两个人成了好朋友。李白无权无势，拿什么救犯了事的朝廷命官郭子仪呢？合理猜测应该是找官二代朋友袁衍帮了忙。虽然在李白的帮助下郭子仪免去了刑罚之苦，可到后来20年的仕途升迁变得异常缓慢，直到57岁才担任了朔方节度右厢兵马使，直到安史之乱爆发，郭子仪才终于有了出头之日，担任了朔方节度使，成为了真正的封疆大吏。可如此来之不易的富贵，郭子仪是说不要就不要了。郭子仪当上节度使没多久，对他有过救命之恩的昔日老友李白就出事了。安史之乱中，李白加入了皇帝的弟弟永王李璘的队伍。永王李璘谋反，李白以从逆罪被关进了大牢。身陷囹圄的李白赶紧给亲朋故交写信求助，却没有向20年前结交的好朋友郭子仪求助。也许是这20年俩人没怎么联系，不好意思吧。郭子仪听说李白被捕后啊，是主动向皇帝求情，愿意以自己所有的官爵换老友李白的一条命。后来皇帝啊，还真的就免除了李白的死罪，把他流放夜郎去了。去夜郎路途漫漫，李白走到一半就听说啊，因为发生了旱灾，皇帝下令大赦天下，李白不用去夜郎了，可以回家了。他激动地写下了那首《早发白帝城》，两岸猿声啼不住，轻舟已过万重山。各位注意啊，在电影《长安三万里》中啊，救李白的是和他醉眠秋共被携手日同行，同盖一床被子的密友高适。而在史料中啊，可没记载时任淮南节度使的高适对李白有过出手相救的举动。密友不救，20多年前的老友却愿意搭上自己的官运前途搭救，可见友情的分量还真不一定全体现在亲密与否上。好了，介绍完郭子仪前期的生平，咱们正式跟随郭子仪开始评判。郭子仪57岁那年，母亲去世了，郭子仪丁忧去职，辞官回家守孝去了。守孝3年，郭子仪可就60了。所有人都觉得老郭的仕途啊，就算到这儿了。可谁也没想到，郭子仪的故事这才刚刚开始。因为安史之乱爆发了，番将安禄山带着15万叛军从范阳起兵，兵锋直指东都洛阳。郭子仪任职的朔方啊，节度使名叫安思顺，是安禄山的堂兄弟。安禄山都造反了，朝廷哪还敢让安思顺当节度使啊？于是丁忧中的郭子仪意外地接到了朝廷的任命书，成了朔方节度使，一跃成为了封疆大吏。玄宗下令让郭子仪即刻赴任，郭子仪终于有了施展的舞台。59岁的他亲自带兵，带着朔方军中的大将李光弼、仆固怀恩等人，在河东战区连战连捷，重创叛军。所有人惊讶地意识到，原来这郭子仪这么能打呀，这么多年屈才了呀。
虽然郭子仪在河东战场捷报频传，可河北战场却不容乐观。安禄山的叛军先是攻克了常山郡，接着是叶郡、广平、巨鹿等郡相继沦陷，安禄山大军一路南下，直逼东都洛阳。宣宗说，郭子仪你这么厉害，派一员大将去支援一下河北呗。郭子仪思前想后推荐了一名大将，也是郭子仪的死对头李光弼。咱们简单介绍一下这个李光弼啊，李光弼比郭子仪小了近十岁，两人以前都在前朔方节度使安思顺手下为将。李光弼很聪明，善骑射，爱读书，很受安思顺的赏识。40多岁时啊，被安思顺提拔为朔方节度副使，级别比郭子仪高，成了老郭的领导。领导赏识当然是好事，可太赏识就不一定了。安思顺啊，看上了李光弼，非要把女儿嫁给他。李光弼此时已经有老婆了，还给他生了3个儿子，安思顺的女儿又不能当妾，所以李光弼面临一个艰难的选择，要么修了正妻抱着安思顺的女儿平步青云，要么彻底得罪领导，做好心理准备，从此仕途坎坷。李光弼是个重情重义的好男儿，没犹豫直接称病，干脆请假，连班都不上了。这么看来，李光弼也是个有情有义的好男儿啊。可郭子仪和李光弼啊，就是不对眼，或许是一山难容二虎吧。两人不合到什么地步呢？团队聚餐时，他俩连话都不说。郭子仪上任后，李光弼重新回来上班了。听说郭子仪派自己去河北评判，李光弼当即下跪对郭子仪说了：“让我去河北评判，义不容辞。可我走后，求您不要因为咱俩以前的仇怨迫害我的妻儿啊。”郭子仪扶起李光弼说了：“您说的哪里话呀？如今国家危难，我推荐您完全是因为您的才能，您可千万不要多想。”看看人家郭子仪这胸襟，面对昔日的办公室对手，郭子仪不止没有打压，还向朝廷举荐，让李光弼当上了河东节度使。大家会不会这么想啊？郭子仪不会再玩捧杀吧？把李光弼忽悠到河北送死，还真不是。李光弼到了河北以后啊，果然不负众望，迅速夺回了常山郡，还在胡德河畔大败叛军大将史思明的大军。史思明就是安史之乱中的那个史。吃了败仗的史思明不甘心，派人切断了常山郡的运粮路线。常山郡粮草告急，李光弼吃不上饭，郭子仪二话没说，亲率10万大军救援，和李光弼合兵一处。昔日不对付的同事啊，此刻成了最亲密的战友。郭李的10万联军先攻九门，再下赵郡。攻下赵郡以后，唐军在城中大肆劫掠。李光弼很生气，说你们这样和叛军有什么区别啊？然后下令收缴了抢来的财物，还给了百姓。而郭子仪呢，他知道俘虏的叛军里边很多都是被逼迫参战的，下令只惩罚叛军守将，其他俘虏一律释放。接着郭李二人又在衡阳大败史思明大军，杀敌4万，史思明落网而逃。二人的所作所为啊，受到了河北军民的一致好评，其他郡县纷纷开始自主抗贼，河北10多个州郡主动回归了大唐怀抱。这样一来啊，郭李二人算是彻底切断了安禄山大军和老家范阳之间的联系，安禄山被困在洛阳，成了瓮中大乌龟。郭子仪此时兵锋正盛，越战越勇，他上奏朝廷请求发兵范阳，也就是安禄山的大本营，却迟迟没有等来朝廷的批复。因为此时的朝廷发生了一场大变故，看过前两期的小伙伴一定猜到了，皇帝李隆基放弃了长安城西逃了。也正因为李隆基逃了，郭子仪被逼上了更大的历史舞台。咱们把目光先移向朝廷这边看一看。皇帝李隆基带着一家老小放弃了长安城，逃出西门，一路向西，向蜀中，也就是四川奔去了。蜀中是李隆基的宠妃杨玉环的哥哥当朝奸相杨国忠的地盘，大家还记得吧？安禄山就是打着诛杀奸相杨国忠发动安史之乱的。一行人一路啊跑到马嵬驿，堂堂大唐国君此时连口饭都没得吃。心腹奸臣杨国忠啊四处乞讨，只给李隆基要来了一张大饼充饥，其他随行人员就只好饿肚子了。随行的六军将士们啊，此刻情绪都很不对，难道他们要抢皇帝的饼不成？当然不是。禁军首领陈全礼突然大喝一声：“我们大唐落得今天这幅田地，不都是奸相杨国忠的锅吗？我们现在就要杀了杨国忠，为天下百姓泄愤。”士兵们这些天啊是风餐露宿，留在长安城中的家人更是生死未卜，早就憋了一肚子火了。没等李隆基和杨国忠做出反应，齐名张小敬就一箭把杨国忠射下了马。六军将士蜂拥而上，把杨国忠肢解后挂起来示众。接着是杨国忠的儿子、姐姐、妹妹。御史大夫魏方进站出来说了：“你们疯了吗？敢厮杀当朝宰相！”杀红了眼的士兵干脆把魏方进也杀了，这下没人再敢拦这群杀红了眼的兵士了。六军将士的气儿啊还是没消，说还有杨贵妃呢，她也是杨国忠的亲戚。李隆基小声的嘟囔道：“贵妃常年在深宫，不关贵妃的事儿啊。”没有卵用，在六军将士的一致逼迫下，李隆基无奈的送给了杨玉环人生中的最后一件礼物，一条白绫。这就是大名鼎鼎的马嵬坡之变。
六军将士意见如此一致，没人背后操纵，反正老纪是不信的。有人说啊，马尾坡之变其实是太子李亨一手策划的，因为太子不想去四川嘛，他又不是杨玉环的儿子，去了杨家人地盘能有什么好果子吃啊？诱导六军将士参与诛杀杨国忠，他们也就不敢去杨家地盘了，只能跟着太子留在关中平叛。第二天一早，老百姓们又像商量好了一样，拦住太子的车马，不让太子走，说我们愿意跟随太子去收复长安啊。太子李亨当即决定，我要站在百姓中间，不去蜀中了，我要留在关中平叛。一个月后啊，太子李亨带着2000兵士赶到了灵武，在灵武擅自登基称帝，也就是后来的唐肃宗。郭子仪听说长安失守，新军在灵武登基，果断放弃了河北地区取得的优势，亲率50000大军撤出河北，赶到灵武拱卫新军。郭子仪明白，只有皇权稳固，才能稳定各方军心，才有机会和叛军决一死战。郭子仪走后，叛军大将史思明夺回了长山，重新打通了叛军的南北通道。新皇帝李亨看到赶来亲王的郭子仪，高兴得都快哭了。其实从李亨和老爸分道扬镳以来啊，李亨就一直处于焦虑和恐惧之中。他手里毕竟只有2000兵马，在这等乱世之中没点硬实力，别说皇位了，小命都不一定保得住。郭子仪的50000大军算是帮李亨稳住了基本盘，至少小命有保障了吧。李亨任命郭子仪为武部尚书，统管全国军政事务。直到此刻呀，平定安史之乱的璀璨将星郭子仪才算真正就位，此时他军权在握，属于他的平叛之路更宽阔了。如果说郭子仪相当于安史之乱中的韩信，那接下来出场的这个人就相当于甚至超越了张良。他带着平定安史之乱的超级战略也来到了灵武，这个人就是神人李泌。李泌6岁时就被称为神童，长大后更加博学了，善周易，重老周，能补国运，更善谋略。还是小孩时啊，李隆基就慕名把李泌招进了宫。小朋友时期的李泌就能和宰相张悦、张九龄谈天说地了，张九龄等人非常欣赏他，称呼李泌为小友。当时还是太子的李亨更是和李泌出则同配，起则同榻，两人啊也算是发小了。不过李泌的志向不在仕途，在山水之间，长大后人家李泌啊就云游四方去了。李亨继位后第一时间就派人去寻找自己的这位老友。对了，李泌的祖先是和李世民的祖先平起平坐的西魏八柱国之一的李泌。咱们的老熟人瓦岗寨扛把子李密是李泌的曾叔祖。李密的一生非常传奇，咱们有时间专门聊一期。这一期啊，咱们只讲他给李亨制定的能在2年之内彻底平定安史之乱的那个超级战略，核心就是两个字儿：匹敌。李泌对李亨说了，咱们让郭子仪拿下河东郡，威胁东都洛阳，派李光弼从河北威胁叛军老家范阳，陛下您去坐镇凤翔威胁长安。注意注意，千万不要攻占两京之间的这个华阴，让叛军的支援路线始终保持畅通，然后陛下、郭子仪、李光弼三路大军交替出兵，面对我们的三路大军，敌人必须来回驰援，咱们呢，敌进我退，敌驻我扰，敌疲我打，敌退我追，叛军就头咱们就踢他屁股，叛军就屁股咱们就踢他头。六猴玩过吧，叛军千里奔走很快就疲了，到时候啊，咱们不管长安洛阳，直接派大军攻击敌人的老家范阳，负其巢穴，等到时候啊，叛军没了退路，咱们再全歼两京的叛军，从此可以天下无贼。李亨说妙啊，按先生说的办，然后派郭子仪发兵河东郡。郭子仪顺利地拿下了河东郡，正准备执行匹敌计划的第二步时啊，意外发生了，皇帝李亨改主意了。郭子仪在攻略河东郡时啊，陇右、河西、安西、西域的兵马纷纷赶到了李亨所在的凤翔，因为江淮地区没有沦陷，物资粮草也纷纷运到了凤翔。李亨此时是兵多钱多，很开心。还有更开心的，叛军中啊发生了一场兵变，叛军头子安禄山被儿子安庆绪杀了，安庆绪夺权成了叛军新领导，安史之乱正式进入儿子安庆绪阶段。李亨乐不活了，我方兵多将广，叛军发生兵变，这还打什么敌人老家呀，这可是收复两京的绝佳机会啊。李泌气不活了，说咱们可是说好了的呀，你现在攻取长安洛阳是两京能收复没错，可叛军一旦逃回范阳老家，咱们就打不过了，将来他们一定还会卷土重来的，您这不是长久之计。李亨说我不信，你怎么知道叛军回了老家咱们就打不过了呀？李泌说我们的士兵啊都是来自西北的兵，他们不怕冷怕热，我们先打两京再打范阳，打到范阳天就热了。李亨说不行，先生我这次不能听你的了，我着急收复两京，迎接太上皇老爸李隆基回家呢。李亨于是召回郭子仪，任命其为天下兵马副元帅，让他统领全军准备夺回长安城。之后的事态发展果然如李泌所料，李亨到死都再没能收复河北，甚至中友堂一带河北诸镇啊始终环敌强肆，长期脱离朝廷的控制。那李亨为什么不听话，是纯飘了吗？当然不是，李亨是有自己的立场的。
在李亨心里，除了这场安史之乱，还有一场更重要的战争要打，就是皇位之争。李亨在05终究是属于擅自称帝，虽然后来在蜀中的李隆基表示了认可，可关于李亨得位不正的非议就始终没有停下来过。李亨继位后，老爸李隆基颁布了两条诏令。旧传说记载啊，李隆基下令，从此以后军政大事先让皇帝李亨处理，然后再转告我。看到没，李隆基啊就没想完全放手。第二条诏令命令他的其他儿子们去各地掌兵，这让刚继位的李亨压力山大，所以李亨迫切地想收复长安城，只有这样他才是大唐名正言顺的再造之主，他的皇位才坐得稳呢。李泌的战术虽然好，可时间太久了，谁能保证这期间不会发生什么夺权篡位逼宫兵变之类的意外呢？这可是大唐啊。收到李亨总攻长安的命令啊，郭子仪果断出兵大败。郭子仪迅速得出结论，打不过打不过。不过啊，不光是郭子仪打不过，在郭子仪忙着攻略河东郡的时候啊，李亨其实已经派别人打过两次长安了，都是惨败。打不过怎么办呢？摇人呗。郭子仪向李亨提出建议，我们向回纥借点兵吧。回纥兵的厉害郭子仪是清楚的，郭子仪曾经在朔方和回纥兵有过合作，一起剿灭了在朔方叛乱的铜锣兵。当时郭子仪就见识到了这些久经沙场上的马背汉子们的实力，大唐成名已久，大唐官兵可比不了，而且回纥欠大唐一个大人情。回纥在历史上很长一段时间里啊，都是处在突厥的统治之下的。天宝三年，大唐和回纥联手灭了突厥，回纥因此才得以建国，所以向回纥借兵应该借得来。回纥兵还真的来了，不止来了，还由他们的太子叶护太子亲自掌兵。回纥兵赶到郭子仪所在的扶风时，郭子仪是大摆宴席招待远方来的客人。叶护太子说了，大唐在危难之际，我们还没打仗，哪顾得上大吃大喝呀。郭子仪一看，哟，这叶护太子人还怪好的嘞。郭子仪说，仗得打，饭也得吃啊。于是双方大喝三天，关系处得很好。郭子仪的结论啊，下得有点早，后边大家会发现，这回纥啊，就是拿钱办事儿的最好例子，跟雇佣兵有点像，属于谁出的价高就跟着谁干。回纥援助大唐是有明码标价的，而且很贵。皇帝李亨和回纥约定，只要回纥肯出兵，一旦夺回长安城，土地归大唐，金帛子女归回纥。金钱从哪来啊？大唐承诺一旦收复长安城，允许回纥人大肆抢掠，孩子和女人也要归回纥。回纥人会怎么对待他们呢？不管怎么说吧，此时的大唐做好了和叛军决一死战的准备。郭子仪麾下此时有朔方等各郡、回纥、西域各国联军150,000，号称200,000，浩浩荡荡的开拔长安城。叛军也意识到这恐怕就是决战了，集结了100,000大军前来迎战，被吹爆的香积寺之战要来了。选择在香积寺开战，郭子仪是经过深思熟虑的。上一次他攻打长安城之所以失败，就是因为叛军以骑兵为主，而开战的场地过于平坦了，让叛军的骑兵优势发挥得淋漓尽致。所以这一次郭子仪选择在香积寺列阵。王维在诗中描述香积寺，古墓无人境，深山何处中。香积寺附近都是郁郁葱葱的古墓，连人走的路都没有。这样的植被特点，一是能极大的限制骑兵的机动性，二是太适合伏兵了。关键词伏兵，伏兵之战是香积寺之战的赛点。叛军带队的是安守忠，之前打败郭子仪的就是他，也是位久经沙场的主。安守忠当然也知道香积寺周围太适合安排伏兵了。郭子仪的计划是前军和叛军硬刚，派一支伏兵偷袭敌人后方，前后夹击围歼敌人。安守忠的计划是前军和唐军硬刚，派一支伏兵偷袭敌人后方，前后夹击围歼唐军。那问题简单了，在香积寺这片黑暗丛林之中，谁的伏兵能成功偷袭，谁就能赢。想成功偷袭，前军很重要，如果己方前军顶不住压力溃了，伏兵哪还有偷袭的机会啊。叛军方面，前军是大将李归仁所率领的精锐骑兵，而唐军前军呢，郭子仪选择了一支精锐步兵出战。得多精锐的步兵才能挡得下骑兵的冲锋啊。郭子仪安排的这支队伍可以追溯到李世民时期，据说是由神将李靖专为对抗骑兵设计的。有人说这支队伍的实力啊，甚至可以和李世民的玄甲兵比肩。他们的特点是人手一把长 3.3 米、重达20斤的长刀。没错，这支队伍就是大名鼎鼎的大唐陌刀队，主将是陌刀将李嗣业。正午时分，双方正式开战。叛军大将李归仁先出阵挑衅，唐军前军应战，叛军后撤，唐军追击，叛军下令全军出击。面对叛军精锐骑兵的冲击啊，唐军陷入了一片混乱之中。咱们之前讲过，大战之中啊，前军很关键，一旦前军发生溃逃，军阵将会大乱，被己方士兵踩踏致死的会比被敌人杀死的还多。
前锋主将李四爷一看情况不妙，大喝一声，我们今天如果不能以身挡贼就全完了。然后李四爷脱下盔甲，陌刀横立，使出描述，荡其刀者人马俱碎，别人带马死于李四爷的陌刀之下的多达数十余骑。李四爷的威猛极大的鼓舞了军心，李四爷和他的陌刀队以肉身直面叛军骑兵的强烈冲击，形成了一道钢铁城墙，叛军前军如墙挺进。唐将王南德被叛军一箭射中了眉骨，王南德直接拔出了剑，一块皮垂下来挡住了他的视野，王南德干脆直接连皮也撕了下来，然后继续奋勇杀敌。在双方主力打得不可开交时，郭子仪在干什么呢？他在焦急地等待着一个消息。香吉寺周围太适合伏兵了，郭子仪相信敌人也能意识到这一点，所以刚开战郭子仪就派出斥候去寻找叛军伏兵的所在地。终于斥候来报说在叛军大营以南发现了伏兵，郭子仪大喜，等的就是这一刻。他命麾下大将蒲固桓率领部分回鹘骑兵直冲叛军伏兵，叛军伏兵被打了个措手不及，全数被灭。听说己方伏兵被打败了，叛军士气大跌，瞬间乱了阵脚。李四爷和剩下的回鹘骑兵冲到敌后，和郭子仪的中军前后夹击，叛军全线溃败。这场决定了两个政权命运的30万人大决战才一下午就打完了。此时的太阳还未完全下山，残阳把天空染成了和大地一样的鲜红色。香吉寺之战之所以著名，是因为在短短的一下午，唐军战死7万人，斩杀叛军6万人，平均一个小时就要死2万人。咱们之前说过，古代战争啊，当一支部队伤亡超过15%，全军就溃了。可香吉寺之战，双方战损都超过了50%，可见敌我双方都是抱着一种怎样的信念在战斗啊！叛军带着残部逃回长安城，叛军自知长安城是守不住了，连夜撤军。至此，失去了1年0-3个月的长安城，终于回到了大唐手中。当唐军浩浩荡荡地进入长安城，长安百姓抹着眼泪夹道欢迎，可他们一定猜不到，他们都被他们心心念念的大唐卖给了回纥人。这段历史时期啊，大唐的正元帅都是由皇帝的儿子担任的，李亨的儿子李处时任天下兵马大元帅，他站出来说话了，不对，跪着说了，他跪拜回纥的叶护太子，然后说了，说求您不要劫掠长安百姓的金帛子女啊，咱们不如去抢东都百姓的吧，东都就是洛阳嘛，咱们如果现在抢了长安百姓，那东都的人心啊就会倾向叛军，我们想攻下洛阳就难喽。叶护太子之前和李处喝酒时结为了兄弟，一看自己兄弟都这么说了，叶护太子只好答应说，都听您的，那我们就去抢东都百姓的吧。长安百姓听说李处决定去抢东都百姓不抢他们了，纷纷拜谢李处，说广平王真华夷之主也。哎，不知道东都百姓是不是也这么觉得。收复长安以后，郭子仪继续率兵东进，又收复了潼关、华阴和弘农，接着在新店和回纥兵合作，又大破叛军。叛军头子安庆绪自知大势已去，率领残部放弃了洛阳，撤退去了象州。东都百姓估计听说了自己即将成为替死鬼，唐军进城时他们没有流着眼泪夹道欢迎，而是主动献上了大家一起凑起来的10000匹骡锦，祈求回纥人能放他们一条生路。自此大唐终于收复了两京，肃宗李亨终于放心了，我都夺回两京了，如此丰功伟业，我的皇位总该稳了吧。李亨感慨地对郭子仪说了，吾之家国有卿再造，您对我大唐真是有再造之功啊。嗯，再造之功，这功劳可高。哎，功高不会震主吧。安庆绪带着残军逃到了象州，而大唐呢也是元气大伤，直到一年以后，大唐才又组织起了20万大军，九镇节度使协同作战，准备给安庆绪送上致命一击。这一次的九镇联军总指挥不是郭子仪，皇帝李亨匪夷所思地把指挥权交给了他的心腹于朝恩。于朝恩是个宦官，毕竟是统帅全国的兵马，也许只有太监的特殊身份才能让李亨真正的放心吧。打仗于朝恩毕竟是外行，要是给他封个大元帅，可能李亨觉得确实说不过去。于是李亨开动聪明的小脑袋瓜，专为于朝恩设置了个新职位，关君荣宣慰处置使，其实啊就是元帅换了个名，简直是自欺欺人啊。虽然这次没让郭子仪当总指挥，可郭子仪一点没闹情绪，率领本部兵马率先渡过黄河，进攻霍家大胜，杀敌4000，接着进攻魏州，安庆绪派出70000叛军支援，郭子仪又大胜，还顺手击杀了安庆绪的弟弟安庆和。安庆绪被赶至邺城，走投无路的安庆绪啊，在邺城给远在范阳的史叔叔，也就是当年和他爸爸安禄山一起起兵的好哥们史思明写了一封求救信。大家是不是都快忘了史思明了呀？对啊，唐军和叛军决战两京时，史思明在干什么呢？当时郭子仪撤出河北去领武秦王了嘛，
把名将李光弼留在了太原对付史思明。郭子仪攻略两京的这段时间，李光弼和史思明也没闲着，双方交战啊也是如火如荼。后来郭子仪克服了两京，史思明觉得叛军大势已去，果断放弃了安庆绪，带着范阳河北地区的叛军一起投靠了大唐。可仅仅一年以后，史思明就又反了。这次他是安庆绪和大唐的队都没准备战，人家自立为王了，号称大燕圣王。当大燕圣王史思明收到自己前哥们的孩子，他的好大侄安庆绪的求援信时啊，马上出兵赶往邺城。他可不是来救安庆绪的呀，他只是想近距离观战，等到唐军和安庆绪两败俱伤时，当那个离得最近的得力渔翁。作为和史思明征战多年的宿敌，李光弼太了解史思明了，所以他向关君荣宣慰处置使于朝恩打申请，说请您派我去拦截史思明南下的大军吧，这样能给唐军攻邺城争取些时间。勾栏从来半高雅，自古公公好为名。公公于朝恩说了，大可不必，我20万大军拿下个小小的邺城还不是轻而易举吗？这就是外行领导内行的必然结果。邺城久攻不下，一打就打了半年，邺城断粮了，城中百姓也跟着遭了殃，甚至连墙上的泥土和马粪中的纤维都吃，老鼠更成了珍贵物资，一只啊要卖到4000钱。就在邺城叛军快顶不住时啊，史思明向唐军出手了。史思明让他的燕军全都换上唐军服装，唐军是九镇联军协同作战嘛，队伍多人杂，再加上缺乏统一协调，史思明的燕军大摇大摆的就走到了唐军的后方，切断了唐军的运粮路线，唐军很快就断粮了，军心溃散。史思明觉得时机到了，在邺城和唐军展开了决战。这时啊，又一场黑天鹅事件发生了，战场突然刮起了大风，唐燕两军吓坏了，辎重盔甲都不要了，纷纷逃窜。多大的风啊，这么大威力，不会是像爱情一样的龙卷风吧？九大节度使中只有郭子仪还算冷静，他怕叛军趁机攻取东都洛阳，带着本部兵马退守河阳，其他各镇节度使啊纷纷各回各家了。听说朝廷的大军跑了，东都的老百姓们慌了，叛军不会又要来了吧，纷纷逃出东都。哎，不得不说安史之乱期间啊，东都百姓是真的惨，被折腾最多的恐怕就是他们了吧。大唐一年多时间才攒下的家底儿，据全国之力展开的大决战，就以如此奇葩的方式收场了。皇帝李亨很失望，谁的责任呢？郭子仪不是功劳最大吗？就你背锅呗。郭子仪被解除了所有的职务。这个临危受命、立下大功、年过六旬还在前线拼命的老将军，就这么莫名其妙的被赶出了军营。跟随他出生入死的朔方将士们拦着他，不舍得让他走。这一走啊，不出意外就是诀别了呀。郭子仪都这岁数了，还能有机会再回军中呢？郭子仪只好骗众将说，我不走，我就是去见个朋友还回来呢，然后就匆匆忙忙的跑回了家。这次唐军的失利是那股妖风的责任吗？当然不是。其实从安史之乱开始啊，大唐的皇帝和将领、汉人和胡人、文臣和武将之间的信任关系啊，已经彻底的崩溃了，无限制的猜忌才是大唐最大的妖风。好了，本期主角郭子仪暂时去休息一下，平叛纳齐交到李光弼手里。咱们再来看看叛军这边啊，邺城大战之后啊，史思明直接砍了好哥们的儿子安庆绪的脑袋，理由是当年你杀了你父亲，我的好哥们安禄山简直是猪狗不如，留不得你。史思明成了叛军唯一首领。6个月后，史思明一如当年安史之乱刚爆发时的安禄山，亲率10万大军从范阳出发，一路南下，剑指洛阳。李亨气不活了，这是又重来了一次是吗？怎么还没完没了了呀？可不是呢，自安禄山范阳起兵开始啊，已经5年过去了，中间大唐不只有一次终结叛乱的机会，可每一次啊，朝廷都会来次骚操作，亲手葬送掉大好时机。现在大唐的平叛大旗啊，是由李光弼扛着的，李光弼果断做出判断，东都洛阳守不住，不要了，全军退守河阳。怎么说呢，李光弼的判断没错，就是苦了东都百姓了，又得颠沛流离啊。李光弼不愧是名将，在河阳成功阻挡住了史思明的大军，一守又是一年。历史上惊人相似的一幕出现了，关君荣宣慰处置使于朝恩，上奏皇帝李亨大骂李光弼怯战，李亨也对李光弼守城不出的状态很不满，光守城能平定得了叛乱吗？安史之乱正式进入史家阶段，李光弼无奈被迫出战，唐军大败。大家记得吧，上一期李隆基在杨国忠的建议下逼迫哥舒翰出战，潼关就是这么丢的，那是大唐第一次错失了平定安史之乱的机会。攻下河阳后啊，史思明率领叛军乘胜西进，派出儿子史朝义进攻陕州，陕州守将拼死围城，陕州久攻不下。史思明和所有霸道爸爸一样，对儿子史朝义的势力啊毫不掩饰地表达了不满，甚至扬言要将史朝义以军法给处置了。史思明一定没读过唐朝历史，在大唐当领导最重要的是什么呀？要小心自己的儿子。
大唐的开国之君李渊被儿子逼退位，李世民被儿子抢老婆，武则天被儿子逼下台，李隆基被李亨哄退休，叛军头子安禄山被儿子开膛。十四名显然没有吸取教训，石朝义不想被老爸杀，干脆发动兵变杀了老爸，成了叛军的新头目，安史之乱进入史朝义阶段。巧合的是啊，十四名被杀几个月后，大唐的太上皇李隆基和皇帝李亨仅相差十天相继去世。李亨的儿子李煜继位，就是后来的唐代宗。李煜就是当初求回纥太子别抢长安百姓的那个李处改名来的。至此安史之乱中敌我双方的初代领导都死了，可安史之乱还是没打完。此时大唐的平叛大旗从李光弼身上拿了下来，移到了郭子仪曾经麾下的另一员大将仆固怀恩的肩上。咱们简单介绍一下仆固怀恩。仆固怀恩是番将，铁勒族人，很早就跟随了郭子仪，当年率领回纥伏兵拿下香积寺赛点的就是他。当初为了促成回纥借兵，仆固怀恩还把三个女儿都远嫁回纥。在整个安史之乱的评判过程中，仆固怀恩家有46个人都为大唐贡献出了生命。好，言归正传，叛军头子史朝义啊，听说大唐皇帝驾崩了，觉得这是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当即决定发兵长安。可此时的叛军啊，也已经在连续数年的征战中元气大伤了，光凭他们自己攻不下长安城，那怎么办呢？打不过就摇人呗，南边不还有个给钱就跟你干的回纥吗？史朝义于是写信给回纥的登里可汗，也就是当年那个叶护太子，说您和我一起打长安吧，到时候土地归我，金帛子女归回纥，词儿熟吧？登里可汗说行啊，于是回纥发兵长安城。经过连年的征战，元气大伤的不只是叛军，还有唐军。大唐听说回纥来袭啊，代宗李煜慌了，赶紧想办法啊，于是派出登里可汗的老丈人仆固怀恩去和回纥人谈判。没错，当年仆固怀恩远嫁的其中一个女儿啊，现在已经是登里可汗的王后了。仆固怀恩对登里可汗说了，女婿啊，你还是帮我们打叛军吧，攻下叛军占领东都后，土地归我们，金帛子女归回纥。可汗说也行吧，东都就东都。于是回纥兵调转了车头，一脚油门直奔东都洛阳。有了回纥的加入啊，唐军士气大振，直逼东都洛阳。在经历了又一场恶战之后，叛军大败，史朝义弃城而逃，大唐再一次收复了东都洛阳。叛军头子史朝义东逃，仆固怀恩下令追击。史朝义且退且打，且打且败，且败且退。叛军各军将领看到史朝义被打得这么惨，纷纷归降了大唐。为了进一步鼓励叛军将领归降啊，仆固怀恩宣布所有投降的叛军将领可以继续担任原职。唐军其他将领们不干了，觉得仆固怀恩这样做很不妥，皇帝没发话，你仆固怀恩有什么资格揩朝廷之慷啊？你这是结党营私，你仆固怀恩想干什么呀？况且继续让这些叛军原地掌兵，等于是给大唐留下了无数祸患的种子呀。以幸运经为代表的唐军将领上表给皇帝李煜，说仆固怀恩恐怕有不臣之心啊。仆固怀恩马上也上表李煜，说我没有不臣之心，您别听他们乱说。李煜也想快点平定叛乱，选择站在了仆固怀恩这一边，宣布所有投降的叛军将领概不追究。这就是为什么总有人说安史之乱不能叫平定，只能叫绥靖了。这些河北的叛军守将们有四个后来都成了割据一方的节度使，并且一直和朝廷之间有隔阂，配合度很不高。咱们再来看叛军头子史朝义，他一路败退逃到了安史之乱最早的发兵之地范阳。范阳守将不给史朝义开门，史朝义又向东跑到广阳，广阳守将也不给他开门。史朝义知道大势已去，走进陵中自缢而亡。至此持续了8年之久的安史之乱终于宣告结束了。安史之乱被平定的好消息迅速传至全国，大诗人杜甫喜极而泣，马上吟诗一首：闻官军守河南河北，剑外忽传收蓟北，初闻涕泪满衣裳，却看妻子愁何在，漫卷诗书喜欲狂，白日放歌须纵酒，青春作伴好还乡，即从巴峡穿巫峡，便下襄阳向洛阳，坐船顺江而下，穿过襄阳直奔洛阳吧。去什么去啊，回纥兵进洛阳以后，如愿的放肆的在东都烧杀抢掠，杀死了万余名的大唐子民，大火在城中烧了一个多月，东都百姓连衣服都没得穿，只能用纸裹在身上遮羞取暖。回纥人觉得还不过瘾，又顺手抢了郑州、汴州、汝州，才肯罢休。安史之乱虽然最终以大唐胜利告终，可经过这场安史之乱，大唐人口骤减至3000万，少了2/3啊，城池也是十室九空。此时的大唐就像一只刚刚经历完一场死斗、遍体鳞伤的猛兽，需要好好的休息一下，舔一舔伤口。可他身上弥散着的血腥味啊，早已让其他野兽对他虎视眈眈了。第一支动手的凶手是西边的吐蕃，吐蕃人集结了各族20万兵马，浩浩荡荡的发兵长安城。李煜得到消息时啊，吐蕃大军距离长安城仅一步之遥了，皇帝李煜彻底慌了，谁能帮朕挡住吐蕃大军啊？
各位是不是都快忘了咱们本期的主角是郭子仪了呀？李煜反正没忘，他马上下令啊，让郭子仪担任关内兵马副元帅，火速发兵抗敌。郭子仪这么多年闲居京城，手里哪有兵啊，只好点了亲兵20个向西迎敌。吐蕃这时已经过了渭水，眼看就要兵临长安城了。李煜马上做出决定，弃城逃跑，大唐又一次扔了长安城。10月初9，吐蕃军兵不血刃地进了长安城，大肆抢掠。奇怪的一幕发生了，唐军逃跑的士兵和乡里无赖们竟然也趁乱在长安城大肆抢掠，真是离了大谱了。朋友们，如果你是此刻的郭子仪，朝廷让你带着20个亲兵去荡平20万大军，你怎么办呀？什么是名将啊？没有条件就自己制造条件呗。此时的郭子仪已经67岁了，老人家先到蓝田，然后去商州、武关，每到一处就声泪俱下的发表演说，号召溃散的将士们和他一起北上迎敌。就这样，还真让他集结了官军4000人，4000人也不够啊。没关系，郭子仪有办法，他派人去长安城旁边的蓝田县，白天使劲摇旗呐喊，晚上就遍点篝火，造成唐朝大军已经进驻蓝田的假象，还派人悄悄潜入长安城，号召长安百姓们一起去散播谣言，说郭子仪已经率10万大军兵临长安城了。吐蕃人还真就信了，这长安城啊，该抢的都已经抢完了，吐蕃人觉得实在没必要为了这座空城和唐军死磕，撤吧。几天后，吐蕃军撤出了长安城。代宗李煜回到长安城，拉着郭子仪的手说了，都怪朕没有早一天重用爱卿，才落得如此下场啊。在吐蕃作乱的同一时期，第二只凶手也蠢蠢欲动，那个天天被唐将上表举报谋反的仆固怀恩真反了。关于仆固怀恩究竟是真心反还是被逼反呢，一直众说纷纭，咱们来看看究竟发生了点什么。仆固怀恩在安史之乱的最后啊，不是联合女婿回纥给史朝义送上了致命一击吗？仗打完以后啊，仆固怀恩奉诏送女婿出塞，走到太原时啊，节度使辛云京不开门不让过，原因是你和你女婿都是藩人，谁知道你们是不是要谋反呀？仆固怀恩气不活了，我是奉诏送女婿，你怎么出口伤人啊？辛云京不听，而且拒不给送行人马提供粮草。大家还记得辛云京吧？当年带头上奏说仆固怀恩谋反的也是他。仆固怀恩觉得很委屈啊，写了篇小作文向皇帝李煜诉苦，李煜没理他。其实怀疑仆固怀恩的可不止辛云京一个人，仆固怀恩能被怀疑，其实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咱们前面说过，经过安史之乱啊，皇帝和大臣、汉人和胡人之间的信任关系崩塌了，而仆固怀恩可是和安禄山一样的藩将。仆固怀恩气不过，干脆真反了。皇帝李煜该怎么办呢？派郭子仪出场呗。仆固怀恩啊，以前是郭子仪的下属，他率领的主力是郭子仪一手带出来的朔方兵。朔方兵一听朝廷派郭子仪来平叛了，很多人表示我不跟你仆固怀恩干坏事了，不然有何颜面再见老领导郭子仪啊。仆固怀恩看朔方军靠不住，干脆西行，跑去找回纥女婿借兵了。走之前啊，仆固怀恩去向老母亲辞行。仆固怀恩的母亲也是藩人，彪悍得很，拿起把刀就砍向仆固怀恩，说我要为大唐砍了你这个叛徒，剖了你的心，以谢三军。仆固怀恩吓得抱头鼠窜，一溜烟儿跑了。郭子仪奉旨平叛，一路来到汾州，很多朔方军将领啊跑来归降，这些老兵再次见到昔日的老领导，纷纷泪流满面。没过多久，仆固怀恩就带着回纥人亲率10万大军浩浩荡荡的打过来了。郭子仪于是带兵在奉天迎敌，郭子仪迅速确定了作战方针，叛军千里远征，肯定急于速战速决，传我命令，所有将士不得出城迎敌，违抗军令者斩。这次朝廷也学乖了，也没人再逼郭子仪出战了。郭子仪在乾陵选了一个险要地形，扎扎实实的驻营布防。有的时候啊，人对于自己的老领导，比如你的班主任、上班后的第一任经理，是有一种挥之不去打骨子里的敬畏的。仆固怀恩面对老领导郭子仪，又看了看郭子仪固若金汤的防御阵势，直接选择了不战而退。仆固怀恩回去以后啊，做足了准备，第二年九月又来了。这次他不止联络了回纥人，还有吐蕃、吐谷浑、党项等各族联军，兵分三路大举入侵。你郭子仪再厉害也就一个人吧，这次我兵分三路，你怎么防？郭子仪赶紧上奏，请皇帝李煜赶紧派各镇节度使前来支援。各镇节度使大都磨磨唧唧不按时出兵，这样下去不出意外，大唐就又该准备弃城了。这时啊，又一个意外发生了，终归是大唐的气运尚在，叛军项目的负责人仆固怀恩在进军的路上死了，各族联军群龙无首，实力最强的吐蕃和回纥呀，是谁也不服谁，都想当老大。郭子仪敏锐地把握了这次机会，他派出使者赶去回纥大营，希望能和回纥讲和。对啊，众所周知，回纥是容易争取的，如果没争取到，那一定是价格没谈拢。回纥人一听是郭子仪的使者来了，表示不信，说你别骗人了，仆固怀恩跟我们说了，郭子仪早死了，你让郭子仪来大营见见我们，我们就相信你。郭子仪说行吧，去就去呗，然后仅带了数名亲兵就奔向了回纥大营。当年香积寺之战时啊，郭子仪和回纥是有过合作的，
大家不是还一起喝酒来着吗？是有感情基础的。参与过香吉斯之战的回纥酋长们一看，哟，真的是郭子仪啊，而且是单枪匹马的就来了，很佩服，纷纷走上前下马向郭子仪行跪拜大礼，说没想到啊，真是郭公您来了呀。郭子仪说，各位啊，咱们之前处得不错呀，何必刀兵相向呢？回纥将领说了，我们是被骗了，仆固桓恩说郭公您已经死了，我们才敢来的，如果知道郭公在此领军，我曹岂肯和令公战乎？行了，干净牌打完了，谈谈价格吧。郭子仪说，你们知道吗，吐蕃人这一路上可抢了不少金帛子女，这是上天赐给你们的礼物啊，机不可失，咱们一起去抢回来啊。回纥酋长纷纷表示可以啊，然后和郭子仪一起喝酒忆当年去了。这就是著名的郭子仪单骑盟回纥。几天之后啊，唐回联军在灵台大败吐蕃军，杀敌五万余人，抢了金银财宝无数，也成功救回了被吐蕃掳掠的四千大唐儿女。所以说啊，郭子仪之所以能避免鸟尽弓藏兔死狗烹的名将厄运，当然首先是因为他有过硬的实力，而另一个重要的原因是，对于大唐来说，鸟始终没尽，兔始终没死，不仅如此，还有野兽环伺，对大唐是虎视眈眈。此时的大唐啊，不能没有郭子仪，甚至把郭子仪的存亡当作国家安危的重要标志。好了，各位，郭子仪的功绩啊，就讲到这儿了。这是老纪第一次尝试这种长视频，如果您真的看到了这儿啊，请在弹幕里扣个来过，让老纪知道啊，是有人能坚持看到这儿的。谢谢各位。最后啊，咱们来看看郭子仪的晚年生活。对大唐有再造之恩的郭子仪画像被摆进了凌烟阁，大家都知道这是何等荣耀吧。郭子仪有八个儿子七个女婿，都在朝中担任要职，他的儿子郭矮娶了皇帝的女儿升平公主，他有十几个孙子经常要来给他请安，郭子仪也算是享尽天伦之乐了。郭子仪的家在长安的亲仁里，占整个里巷的四分之一，住着主仆三千多人。郭子仪的家是没有院墙的，人们可以自由出入，不设城墙。一是郭子仪为了展示自己的坦荡，二是啊，他的家实在太大了，不好围。郭子仪的破天富贵遭到了另一位权臣的嫉妒，就是那个关君荣宣慰处置使于朝恩。有一天啊，他破天荒地给郭子仪写了封请柬，邀请郭子仪同去张敬寺进香礼佛。另一位当朝权臣元载派人给郭子仪传信儿，说别去啊，这是于朝恩想害您呢。郭子仪非去，而且不带一兵一卒，只带了几名家童。于朝恩一见郭子仪只带了几名随从，很意外。郭子仪对于朝恩说了，有人说啊，您打算谋害我，我少带点人不是省得您动手时太麻烦吗？于朝恩握着郭子仪的手动情地说，哎，只有您这样忠厚的长者才会对我完全不起疑心啊。说完扶着郭子仪，俩人一起入寺礼佛去了。随着郭子仪年岁越来越高，多次请求辞官，皇帝不让，说我还要仰仗您呢，不能离职。建中二年，郭子仪病重，皇帝派书王到郭子仪家中传诏书探问，郭子仪因为不能起床，用手敲头代表叩头谢恩了。郭子仪在85岁时去世，皇帝非常悲伤，停止上朝五天，下诏命百官前去吊唁，随丧所需要的钱都可以去官府取用。下葬当天，皇帝驾临安抚门，哭诵郭子仪的灵柩经过，群臣肃立流泪。郭子仪死后赐谥号忠武，供奉到代宗皇帝庙中接受祭祀。按规定，一品官员的坟高啊，应为一丈八尺。皇帝特下诏，将郭子仪的坟冢啊增高一尺，以此来表彰郭子仪的丰功伟业。